内蒙古粉丝的 LC100起步弹响，咯噔咯噔一下。经过我们检查，原因是由于设计问题，滑溅槽很容易出现间隙，就造成起步弹响、加减速等红绿灯咯噔咯噔一下，非常不舒服。针对这个问题，我们改进了法兰，通过这个大帽锁紧，彻底解决弹响问题。大帽锁紧以后，再扣上这个轴头盖，能防止进水进灰尘。更换好以后，来看看车主试车感受。你经常开，你可以感觉到。现在没生气了，能走了。你可以走，没事。从哪走？那边，这样开可舒服了。在起步间这样噔噔噔的声音，反正啊，没有了，是了。哎，好多了，说没那声了。对，加油可明显了。啊。